YCP 教学工具是工具抽签功能。抽签功能在目录区的工具里面的第二项抽签，点选之后，第一件事情要先选择群组。点选群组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行准备抽签。这边可以设定是排除已经抽过的，还是不排除。那如果排除已经抽过的话，每个人被抽到的几率比较平均。那不排除的话，有可能有人会大量的被抽到，同时也有人呢可能一直抽不到。另外，下面可以指定某些学生可以来协助使用这个功能。比如，我们现在先选定第一组这位学生，送出之后，我们回到学生的这个画面，这边学生也有一个抽签，只要他被设定了之后，他一样可以去选择他可以抽签的。同样的，他也有排除或不排除，可以协助老师来处理抽签的事情。现在我们以老师的界面来处理抽签，我们点选排除已经抽过的，进来之后我们直接按抽一个，这里第一个已经抽出来，同时已经抽过的会记录在这边，再按一次，它会陆续的出来，这个都是编号。然后呢，这边可以重新来，点选之后，资料会清空，可以再开始重新抽签。另外，也可以重选模式，这边就回到刚刚的画面。